吵死了。今天是有车展吗？吵得要命了，真是的，好吵。吵死了！聚众集会啊，车子开来开去的。Gangster， 你看他转来转去，就在这里这个转，开出去再转回来。去再转回来，应该。好了，警察来了，我就说有没有人叫警察？刚刚警车开过去，那这些车子呢？